起飞时的噪声相提并论，那就是迪厅。在迪厅里，正常说话根本无法听清楚，而根据我们的实地测量，最大音量竟然高达120分贝，这和飞机起飞时的声音一样惊人。可以想见，长期在迪厅夜店工作和娱乐的人们，要面临更加严重的声音伤害。以上几种环境都充满噪声，在这样的环境下听音乐，极易忽视人耳的伤害。由此不难想象，王艺龙的妈妈多年来在承受怎样的压力。对王艺龙家里的情况，杨老师的方案是：比较好的门，它的隔声量会比这个好，建议你换一个新的门。那好。为了给妈妈换一张门，王艺龙在市场上开始一圈又一圈寻找。他找的目的就是要找到隔声效果较好的门。咱们看那些门，它所有的这个门，这个都有一个45度这个斜口切边儿，就它这个原理就是根据咱们家里的冰箱的这个原理，还有咱们那个宝马车门的原理。就咱们正常的门的话，它都是平口的，然后它这个45度斜口的话，它关门的时候也是有一个这个吸力。而且它这个静音效果对是斜的，都是平的。对。哪个是效果是？隔音效果最好。隔音效果最好的话，这边门口这个玻璃盒子，我可以过去去里边试验一下。哎，怎么样？安静吗？哎，声音确实小了好多呀。怎么样？是的，这个声音确实小了好多，这个还是不错的，这个明显的比其他的要好。王艺龙看好了一款静音门，那么现在呢，我们就要用一个静音箱来测试一下这个静音门的隔声效果到底怎么样。我们来放一段音乐，看一下它的分贝数是。现在我们来打开静音门看一下，放进去。对比结果，音乐声播放在77至85分贝，关上门以后是39至48分贝，基本格调噪声37至38分贝。找到门后，王艺龙赶忙联系工人换门安装。换上新的门后，客厅安静很多，王艺龙和妈妈互不干扰了。有甚至不看到可很位于安州市区。你在高声的放音乐，你在跳舞或者是什么，你也会影响别人。但是如果说我们有了这个静音的门之后，一个是对大环境周边，你影响不了人家，人家也没影响你，这是真的，这是一个对他有利，对我们也有利这么一个作用。那么再有我们生活的小环境、小空间里边，那就是和我们的父母、和我们的子女、小孩，那么还有夫妻之间，小环境里分成若干个小环境，那么再有我们这种隔音的门，那么就会大家互不影响，各得其所，各得其乐，所以真的这是一个很好的东西。静音门的隔音效果明显，同时为隔绝外部环境噪声，王艺龙也戴上了降噪耳机。我建议就是平时听音乐的时候，不要把这个音量放到自己觉得特别爽这种音量的大小，我觉得稍微放小一点，最好是比如说听1个小时，然后休息一会儿，休息一段时间，然后再去听。另外，听曲专家建议，兰芳放弃了高频声太多的迈克尔·杰克逊的歌曲，改为选择更舒缓柔和的音乐。我也同意
去让柔和的音乐来给妈妈，但并不是说孩子喜欢或者不喜欢。那么如果是柔和的音乐能激发母亲对美好事物的向往，对美好这个片段的回忆，然后心情平和，情绪稳定，这无疑会对孩子也是一个很好的宫内环境。除了改变所听音乐的风格，专家还提醒准妈妈们每次听音乐的时间，每天不要超过2次，每次最好不要超过15分钟。同时，孕妇的房间有条件时，也应该选用能隔声的门和窗。